少年前我无奈地看你离去，多少年后我期待着你回到我这里。岁月遮住眼，忘不掉你相映的缠绵，久久地呼唤你，公元1997年。找到这儿来了。行，我来还要得到你的批准。李伯伯您好。他是王学军，我同学的表哥。他很照顾我。哦，我们今天回来晚点，所以让您久等了。伯父下午4点多就来了，等了你们快8个小时。爸，你饿了吧？吃饭了没有啊？我已经吃了你们的鸡腿饭了。李毅，你陪李伯伯在这待会儿，你们父子俩好好聊聊啊。香港来，穿这么精神。你这身打扮也不错，蛮够意思了。啊，我这是工作服，还没来得及换呢。早就想给您打电话了，这工作太忙了，从早忙到晚。学军表哥他能力特别强，大厦的保洁的业务都是他给接下来的。您不知道这香港竞争特别大。你想过没有啊，国家培养一个大学生要花多少钱，多少心血啊，毕业了他干什么了呢？跑到香港来当清洁工了。那么你整个的大学为的就是研究如何当清洁工。爸，这不是一回事儿。我现在这工作是临时的，我也一直在找合适的工作。那么那么大的北京就没有一个适合你的工作。我也没说就不回北京了呀，我现在还年轻，您能让我出来闯闯好不好啊？那非要到香港来闯吗？
这花花世界是不是新鲜？拿个破展布成天擦玻璃，你这叫闯吗？你这叫作践自己。说到底，您还是不了解我。像您那样守着一成不变的生活，那就是好的。守在这皇城根底下抱着铁饭碗，那就是贡献国家吗？我现在是在创业，是在学习，这些东西是书本上他学不到的。在您的翅膀底下我看不见这些东西，您还要保护我到什么时候啊？你别跟我吵，我不发火，绝对不发火。发火是不对的，也不能解决问题。说到底，您就是不相信我的能力。立毅，你别这么跟你爸说话，他大老远的过来看你，那也是为你好。也许我就根本不应该来。我是到香港来指导加盟店的工作的，顺便也看看他二叔。你们这个地方还是他二叔给我找到的。二叔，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是你让二叔把我们俩开除的吧？什么开除啊？你别装了，算了算了，啊，你就别怨你爸和你二叔了，算了。你说怎么了？前阵子你二叔找过我，说给我一笔钱，让我把你开除了。我没要那笔钱，因为我不能出卖朋友。你这样做也太过分了吧？啊？你有什么意见？你冲我来？你不能用这种方法连累我的朋友啊！你知道学军他有多难吗？他爸爸妈妈奶奶都要靠他养活，我们这一大家子人住的房子都是蹭他的，我一个人住在大街上没关系，我愿意，我没出息，我做的自己。但是你不该连累这些人。我没有。哎，李妹妹。哎，李毅，你看李毅。你快追着去啊！你追你爸！不是李毅，我跟你说，这是香港人生地不熟的大夜里，他再给他弄丢了，他去哪儿啊？你在出什么事？赶紧去吧！快快快！快，听话！去吧！来吧，我带你回家。
谢谢。那我吃喽。吃。嗯，好好吃哦。大伯以后再给你做啊。今天晚上还多亏了你。你等一下。大伯，要是有什么不开心呢，就喝点红酒。马上就会放松很多。私人珍藏。那天吃饭，我让你挨了你爸爸的骂，没生大伯的气吧？早就忘记了。这小事情是应该忘记，是大是大非的事情啊，那可不能糊涂。所以，真的不是因为香港是个宝贝，中国才要把它收回去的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即便香港不像现在这样繁荣，中国也要收回去的，因为香港本来是中国的。内地和香港是分手了多年的亲人，一家人。那如果是亲人，为什么还要分开呢？你不知道鸦片战争啊？嗯，有听过，可是不是很确定发生了什么。那历史书上没学过吗？还有大伯，香港的历史书不太讲中国的历史，而且小时候我爹地就把我送到国外去念书，外国也不会教中国的历史。那也难怪。要不你说给我听。我说给你听，中国古时候是个很强大的国家，是世界上四大文明古国之一。中国的茶叶啊、丝绸啊、瓷器啊，其他国家都没有的。中国跟英国做生意，听说最初也是很平等的，可是中国也没有什么东西好向英国去买，那么这样就出现了贸易逆差。逆差懂不懂？懂，我二哥有教过我。好，那么英国就把鸦片运进中国来了，让中国人都抽成了东亚病夫。后来这个清政府呢要禁烟了，在虎门林则徐开展了一场轰轰烈烈的硝烟运动。那后来呢？然后英国人就利用这个理由向中国发动了鸦片战争。然后
我们输了。不对呀，不说香港是租借给英国的，为什么会这样说呢？后来管中国的叫慈禧太后，西太后老佛爷，他是一个昏庸的君主，把海军军费修了颐和园，输了甲午战争，只好割地赔款。你说那怎么叫租呢？懂了吧？我已经够会花钱了，都没想过会把我爸的钱花光。这个女人竟然把中国的钱都花光了。那后来怎么办？后来清朝政府就签订了丧权辱国的一系列条约，把香港割让给了英国。直到100年后的今天，中国才把香港收回来。这是真实的历史，你能不知道吗？我现在知道了。我觉得一国两制啊，也是经过长时期的讨论提出了一个政策，港人治港，高度自治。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包容的、非常和平的一个政策。要让香港50年不变，为的就是让13亿的中国人跟600万的香港人有一个相互了解的时间呢。你说两个亲人分手了100多年，不相互了解能行吗？大伯，谢谢你给我做宵夜，又说了这么多话。我爸一年也没跟我说这么多话，他总是很忙，忙着工作啊，对我的事情也不闻不问，从来不告诉我什么事情是对的，什么事情是错的。等到我出事了，他才会跟我说。没错，林思，这是你爸爸最疼爱的、最关心的，大概就是你了。真的，他成天那么辛苦操劳，他为的都是你呀。爱你哥哥，你成天净赌气挑战你父亲的自尊心，他会很伤心的。爸爸对你是不闻不问，我对我的儿子是有闻有问，结果呢，还是什么也不明白。
韩国跟银行利率涨到30%。我哋同韩国啲合作暂时拖阵先，啲钱唔好打过去啦。爸，走。哦，走。大哥上哪去了？他不在房间。他一大早就出去了。他有没有告诉你上哪里了？没有啊。怎么大哥出门你都没有给他安排车的吗？他安排了，可是他不要啊。大哥的脾气你又不是不知道，谁敢勉强他呀？不过你放心啦，家里的地址跟电话都让他带着了。总之啊，你们每个人都要小心一点，不要让大哥感觉有什么不周到的地方。放心吧，老爷，太太都已经打探好了，还给我们列了一张清单，叫我们准备，都是大婆平时喜欢吃的、喝的、用的东西。嗯，嘱咐明思，让他说话小心点，别忘了老少尊卑啊。好，好，好，你吃早餐吧，都凉了。明杰，别看报了。哦。哦，不知道他昨天跟儿子谈的怎么样了？今天早上他有跟你说些什么？北京老爷们儿，最爱面子了。他不说啊，肯定不顺心。昨天晚上李毅打过电话给我，找大伯，当时很晚了。我猜他们可能是吵架了。其实也没什么的，他们父子俩要跟东南亚的金融危机比起来，就好像是茶杯里的一个小旋风而已。爸爸不用担心，只要他们父子俩谁先让一步，事情就解决了。我知道你们都希望父亲能让一步。我吃好了，上班去了，再见，妈。再见。嗨，三个孩子都被你宠坏。还有，明浩他到底想怎么样了？我怎么知道呢？孩子是被你逼走的，你反过来问我。哼，你知道。我跟你说啊，大哥第一次来香港，人生地不熟的，你是不是应该找两天时间陪陪大哥啊？哎，这一到年底啊，公司的事情特别多，有很多个总结会要开，我已经安排崔百全陪他到处逛逛。嗯。崔百全好，让他陪着，大哥肯定高高兴兴的。大哥，哎，这个是我一点心意。哎，我大哥，你一定要收下。不是你这么贵重的东西，我不敢收。你这不用不用，我也不知道您穿多大的，反正我买了个大号的。哎呦，行不行？您收下。一会儿啊，我再陪您去购物中心，给您选几套合适的西装，再看看皮鞋、帽子。哎，不不不，这其实我都用不着的，我真的用不着。大哥，我这么称呼您，您不介意吧？在香港一直是国凯大哥照顾。您是他大哥，自然就是我大哥了。其实我呀、也是从内地来的。您听我这口音，我刚到香港来的时候啊，我身上就500块钱。哦，我也当过小贩。后来呢，我就看着香港的太太们呐，爱穿貂皮大衣。可是那些皮草呢，都是从欧洲进口的，价格特别贵。我就想啊，咱们东北有三件宝。人参、貂皮、乌拉草啊，你也知道的，咱们那个貂皮世界第一啊。可是咱们没技术，又没人设计，那紫貂皮也就卖个鸡毛价。趁这个机会啊，我就去了趟东北，我以低价，我进了一大批貂皮，
我找香港人一设计，你猜怎么着？成皮草了，那价格卖的贼贵，我人生赚的第一桶金。是，你这个人很有办法。说起来，这个生意都不算什么。直到后来我遇到了郭凯他们，他把我带到了地产这一行，才是我的事业刚开始。听说这个香港人，他不喜欢别的，他就是喜欢买楼房，是不是？岂止是喜欢呐，是疯了。疯了？你不信？到楼盘展销会。这个单位就是我们正在销售的，啊，这边请。是，老板好，李先生，啊，李先生好，叫李先生，李先生好，哎，你这边。这个单位就是刚才那个单位的放大，是是，挺好啊。老板好，叫李先生啊，李先生好，请过来看一下。今天西四，今天都订完了，早就订完了。哎哎哎，对不起老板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您坐，您坐。这个地方将来就是我们的会所。嗯。王先生，这套两室两厅，每尺6000元，你选一个400尺的单位，总价才240万，就是旁边宇宙集团的单位，就比我们公司贵很多，他们要卖到6500一尺，你再想，这样很快就会卖光的了。这个香港买房子是英尺来算啊？对。那么咱们的一平米等于它多少英尺？简单的说，咱们的一平米相当于10个平方英尺。十个。哎呦。这花260万，那买一个40平方的房子？对啊，我们这个单位卖得很好的，昨天一天就卖了30套，现在还有10套左右，我只能帮你预留2天。只能留2天呢？还有啊，我们下个星期价格还要上调，现在是期房才这么便宜，加好以后这个价钱肯定要赶上宇宙集团的，得卖6500一尺，再等一等，价钱还要上调的。哦，那我就要两个单位了。好，王先生，你等一下，我帮你去这个看看。好，谢谢。资料，模型，就买房子，那不就是北京的买大白菜吗？哎呀，跟大白菜不一样啊！您今天不买，明天就没有这个价格了。早买早踏实，再转手一卖，能赚几10万呢。我买房子不是为了自己住。哎，那当然了，那不就是倒卖吗？那这个政府不管。大哥，您这就不懂了，在香港是自由经济，谁有本事谁赚钱，这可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啊。那这踏实了。哎呀，踏实的工作又太辛苦了，买楼房炒股票用不着，赚得快啊。那怪不得这儿的烤鸭店找个工人都找不着了，工资低，也没人干这个活了。大哥，您看啊，这个呢是我们这个楼盘最豪华的单位，您选一个。我可买不起。哦呦，不用您买呀，我送给您的，我送给您。哎，不不，这不行，这不行。不，您一定要接受。不不不不，这，哎，你给我个机会，大哥。不，你给我个机会。这我不行。您听我解释，是不是？知道了。你去查下资金嘅来源。如果将所有嘅资金撤咗韩国，点样？你记住，韩国政府唔俾佢啲贷款，银行利率涨到30%，即系话好多企业玩唔起贷款。就要倒闭了，好快。系啦，等我电话。大伯，
明姐，这么晚了你还在工作？美国华尔街股市还没有收市。哦，我再打俾你。你就这么喜欢做生意挣钱啊？谁不喜欢挣钱？忙吧你忙吧，不打搅了，都打搅。冇错，系啦，唔俾。进来。郭凯。啊，大哥。今天你和崔百全去了楼盘展销会是吧？这个人呢还倒是蛮热情的。哎，你把这个帮我还给他。这好好好。看文件呢？在研究敌情啊。哎，这人家公司的计划书怎么跑你这儿来了？我们公司的计划书也会在他们的手上，因为这世界根本是没有秘密的。而且这些消息也可能是对手乱放出来扰乱视听，这其中的数据有真有假，也得靠自己的本事来判断呢。今儿去那个展销会，一个男的看了看图片，说了几句话，一口气就买了两套房子。哎，这么大的事儿他几句话就解决了？香港人就是这样的。那一套房子200万，那么两套房子，他哪来那么多钱呢？香港人买房子大部分都是从银行贷款，北京叫贷款，香港叫按揭。那还不起债怎么办？这房价呢，天天在涨，今天买了，过几年也许一出手就翻了一倍，怕什么？那要是赔了呢？这个香港开埠以来地少人多，楼房价钱从来没有塌过，这买房卖房也是你情我愿的，今天你都看见了，你不买后面很多人排着队等着买，永远有人接下去。大哥，你还要慢慢适应香港的环境。其实这个事儿太离谱，这个政府应该管一管。哎呀，放心，吸毒会吸死人，赌钱会赌死人，没见过买房子会买死人的。哎，反正无论做什么事，咱们正正经经去做，别让人家赔钱就行。好了，大哥，我保证，荣凯集团的生意是正经生意。要喝茶吗？不喝，我就在这儿给你坐坐。这个地方够气派了。哎，怎么样，比你的四合院好吧？我觉得你这个地方，唯独缺少一个媳妇儿。哎，那可得会做炸酱面。哎呀，我请你来你不来，这回让儿子把你弄来了吧？哎，来来来，我是为了香港加盟店的工作来的。好，不是为什么儿子不儿子。哎，咱们入乡随俗，这是香港的鸳鸯，是用外国的咖啡和红茶煮出来的。香港人喝咖啡啊，愿意用这种黄糖，说是白糖破坏咖啡的味道。来，你尝一尝。怎么样？怪怪的。我还是喜欢喝咱们的茶。哎，对了，给你带来，上次开会人家送了。啊，好好好。
啊，你还记得我愿意这口啊？老叔啊，我问你，那香港人吃得惯北京烤鸭吗？你怎么忘了？香港的旅行团到了北京以后都要去吃烤鸭的。不过香港这个地方房租贵，工资也高，成本自然就高。你的烤鸭再好吃太贵了，人家也买不起啊。你得想办法变点什么新花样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这香港人呢怕油腻，喜欢吃海鲜。来前我想了想，想了几道新菜，给香港加盟店提供点意见吧。嗯，好好好好。啊，真是有其父必有其子啊。别跟我说这个行不行？听说他和一个朋友开了一家保洁公司嘛。公司一共两个人，一个总经理，一个副总经理。香港唯独缺一名清洁工。他是想啊，到了一个新地方，不求人，自己闯出一番事业来。这样的孩子啊，有志气，在基层锻炼锻炼，我看对他有好处。你呢？我知道。总是帮着他说话。老李啊，他们这个年代和咱们那个时候可是不一样了。他自幼丧母，又愣头愣脑的跑来闯香港。上次他来请我吃饭，谈到了对香港经济发展的一些看法。哎，我看他的意见很好，这个孩子啊有才能，咱们应该好好的栽培栽培他。我看他迟早能在香港找一份很好的工作，你说是让他在一个没有什么前途的小公司里边学点经验呢，还是到我的远大集团来给我当助手？是想让他回北京。你说这年轻人在这个香港，是啊，俗话说学好三年，学坏可就三天呐。你就让他跟着我吧。我也管不了，他也不会听我的，爱怎么着就怎么着吧。那咱们就这么定了。来香港，怕也是命中注定。老李啊，咱们的观念也得像你做菜一样变变花样，这叫与时俱进。你也别想那么多了，来来来，你再随便吃一点。苏伯伯，哎，李姨啊，哎，来来来，坐，哎，坐，哎，哎，坐，怎么样，李姨？挺好的。有什么困难吗？没有。我知道，我爸找过您，他是不是让您劝我回去啊？苏伯伯，您要理解我。李姨啊，
我这儿有份计划，你这个学经济的高材生，帮助苏伯伯看一看。怎么样？有什么想法？如果按照这份企划书上所说的，计划性的选取地价比较低的新界郊区来开发出大规模的住宅小区，我觉得只靠价钱的吸引是不够的。一般选择住在偏离闹市区的商户呢，有两种，一部分是出不起钱在市区买房子的人，另外一部分是喜欢郊区宁静环境的人。那如果我们针对这两种不同的消费群体在设计上花一点心思的话，别说了。我说的不对吗？你说的很对，但是你不是我们的员工，没有什么实际意义呀。哎，算了吧，我和东东也没有时间来研究这个计划，搁置吧。苏伯伯，其实这个计划的可行性是非常高的。怎么，你不想放弃？你来做。1999年，我深情地呼唤你，风和世界都在把你，在把你拥抱，让这百年的重逢不再分离。多少年前，我默默地面对风雨；多少年后，我急切地、急切地归故里。沧海边桑田，也拂去心灵的漂泊，一次次亲吻你，我的1999年。祝福你。